亮哥呀，亮哥，Hello，你在喝酒呢？你是不是在喝酒啊？看你这个样子就是在喝酒。我们晚上要给惊喜吗？对，我们晚上想给陆姐一个惊喜。我直接不睡，你放心吧。好的。陪着你们，谢谢你们给小鹿一个惊喜，好吗？应该的。对，亮哥你悠着点，别喝多了。我已经喝多了。你别，你一会儿打过来，别断片了，你悠着点。哎呀，好吧，我尽量吧。行了。哎，甜心，嗨。哎，喝酒了吗？王丫丫。哎，我心上人了。他心上人在这儿呢，快！哎呀妈呀，打死了！刘安酱，回北京吧，回北京我给你做饭吃。好好好好，行行行，对，都行。甜心，明天记得给妈妈说生日快乐哟。拜拜拜拜拜拜，我挂了挂了，拜拜。好嘞，嗯。回来了，刚刚走，咱照顾歇会儿吧。